冰冷的手术台上躺着一个被残忍夺走双臂的男人，他的思绪依旧停留在不久前那场可怕的战斗当中。原本那只是一次普通的营救行动，没想到却让他遇到了有史以来最残忍的刺客绝对。在本能的驱使下，他迅速调整角度扣动扳机，不料子弹还未喷射出去，就被令人绝望的气息冻成冰渣。面对这尊来自幽冥深渊的顶级刺客，他根本不是对手，只是片刻之间便被掀翻在地。然而出于骨子里的倔强，男人又岂会轻易认输？站立起身后，迅速朝着刺客不断挥舞铁拳。尽管他心里清楚自己绝无取胜的可能，但眼看对方步步紧逼，他能做的也只有放手一搏。本以为战斗才刚刚拉开序幕，可还不等他撂下狠话，就被刺客无情砸向玻璃屏障，连续重击带来的痛楚差点令他昏死过去。然而即便如此，刺客依旧没有停下来的意思。看到对方如此狼狈，刺客不由得失望至极，犹如猫系老鼠般开始对他展开单方面虐杀。男人在痛苦中拼命挣扎，试图反抗，但所有努力只是徒劳而已。顷刻间，无助的哀嚎在空气中回荡，伴随着关节碎裂的声音，令人难以忘怀。刺骨般的疼痛让男人不受控制地跪倒在地，可刺客的眼中除了戏谑，就只剩下死亡。随着寒冰顺着男人的双臂不断蔓延，他第一次感受到了对超自然力量的恐惧。然而，纵使他拼尽全力试图挣脱束缚，接踵而至的却只有无尽的绝望与痛楚。或许是绝对零度太过自负，又或许是男人肩负使命命不该绝。欣赏那么精彩的剧情，肯定离不开一台好的设备。我发现转转的二手手机好划算，我这苹果15才3000多，比新款便宜1000多，用起来和新的一样，感觉特别值。而且转转是个靠谱的二手大平台，手机都经过多轮严格质检，每台都有全方位细节特写和功能检测报告。他家平板也很划算，买靠谱二手我只推荐转转。陷入昏迷的他最终被送往神庙接受治疗，看着曾经豪情万丈的男人现如今却双臂残废，他的女友顿时心如刀绞。见此场景，神殿内的守护者告诉女人，寒冰腐蚀了贾克斯的伤口，现在只有一个方法可以帮他。 What can I do? Be patient. 守护者安排妥当后，和尚们迅速走进房间，开始摆弄医疗器械，这不禁令女人再次紧张起来，生怕他们学艺不精断送了男友的性命。幸好手术过程异常顺利，在女友的悉心照料下，贾克斯终于从昏迷中苏醒。然而短暂的欣喜过后，男人却再次陷入无尽的悲伤当中，因为他发现自己被装上的机械手臂破旧不堪，根本无法用来实现复仇计划。女友看出了贾克斯内心中的担忧，赶忙开口安慰。从此之后，不论他走到哪里，女友都会默默陪伴在身旁。每当贾克斯因为新手臂在训练过程中感到气馁时，女友总会耐心鼓励，为他提供情绪价值。正因为他那积极乐观的心态，这才将男友一次次从崩溃的边缘拉回。只可惜这份来之不易的平静并没有维持太长时间。这天，黑暗势力突然带领一众爪牙闯入神殿，试图摧毁这道屏障，入侵人类世界。为了守护人间，战士们摩拳擦掌，纷纷迎敌，女人自然也不例外。不料她所选择的对手竟是来自异域空间的裂空。面对如此凌厉的进攻，女人根本不是对手，几乎是片刻之间便被刺穿胸膛，径直倒在广场中央。贾克斯见状，本想上前帮忙，却被一个半兽人拦住去路。然而面对泰山压顶般的重锤挥击，单凭2条瘦弱的手臂，他又岂能抵挡？很快便被对方掐住脖子，一锤打昏过去。与此同时，起身后的女友又遭遇到另一个敌人，还没来得及喘口气，就被对方用手指狠狠刺入肩头伤口，紧接着毫不留情地将其甩飞出去，恰好落在贾克斯的不远处。为了成全这对苦命鸳鸯，男人发动镭射眼切断头顶雕像的手掌，打算利用掉落的碎石将2人就此埋葬。还好苍天有眼，贾克斯躺在角落里侥幸保住一条小命，可女友却被巨石掩埋，眼看即将命丧于此。危机关头，贾克斯拼尽全力试图掀开巨石，可无论他如何尝试，却始终无济于事。听到求救的声音不断在山谷中回荡，贾克斯知道如今已经没有人能够帮助自己，无奈之下，他只能深吸一口气，再次发力。也许是因为信念的加持，又或许是女友过往的陪伴给予了他力量。就在机械手臂即将断裂之时，却突然发生了前所未有的变化。贾克斯轻而易举地举起石头救出了困在里面的女友，原本属于他的伟岸身影再次回归。女友见状，眼神中满是爱意，因为她知道这个男人自己从来就没有看错。随着贾克斯涅槃重生，人类一方终于有了和异域战士决一死战的筹码，而这一次他要让那个曾经击败自己的半兽人看看，以爱为名机械飞升的黑皮战士究竟有多。Yeah, these motherfuckers work.